我等啊！等啊，就好，等啊，就好。事办错了啊！啊！哎！戒备。 哎，咱来开车回家吧。哦，哎呀，你愈老愈木胆呢啊！哈哈哈！姓韩，张建，没有，完了，过了实在人，阿姨讲，谢总，你这次回来，敢已经做好面对过去代志的什么准备？你是讲？ 三十年以前啊，你伫了咱兄弟啊，毋肯放手，迄个蔡椒检察官，即摆伫了后壁，徛伫头前迄个老伙仔。写了久啊，迄个树林藤还袂过期啊。无要紧啊，为你也无什么证据啊，莫插伊就好。好啦，来等，无所谓告你。 准备落跑！哎，三！这种有啥？哎呀，我也记几摆。 迄老蔡家叫什么官啊？叫什么名？张建华。张建华，我是郭世忠啊，蓝忠胜见面了啊！郭世忠，人讲出国回来哦，爱找礼物，你这样跳笑我，我冇礼物送你哦，啊？世忠。 这组绝对无你走的，就这。三爷，啊，你是讲这摆还无法度抓人，现在都这么紧啊？伊若看到我就走，一定有问题啊！啊，到底是你叫啥？郭世英的小弟。 郭世忠，隔壁有小弟，郭世忠，隔壁有小弟，哎，真够神经，真歹卖萌啦！刘建，黄建，要恁两个是？嗯，哇，阿舅加班了，我就要珍珠奶茶，恁这边了，要等来。这种豪论，无怪一个案件，几十年啊，拢无得破案。代志是安尼啦。 过两天啊，我要去找朋友开讲。这个朋友吼，咱大家拢熟悉。阿英，哦，你讲是一个卖牛肉面的阿英哦。我来讲哦，我即个当啊，伊的名店嘛是我一定要拜访的名单内底啦，吼。 唔是迄个阿英哦，啊无，我知，就是迄个做 bartender 迄个阿英对无？哎，阿姨酒店还佫在开哦，怎样？想袂到你佮伊是朋友哦？无真是，嗯，我唔是，哦，啊，毋过我实在阿英佮咱迄两个尔呢，哎呀，你听到想起，我想袂起来。
先生，我讲的阿英，是三十年前甲恁同乡起冲突，甲伊绑走，结果煞莫名其妙向台死的黄正阳。过两天啊，是伊做记的日子。啊，你讲阿英哦，我完全不熟悉，我真正不知。Rest in peace。郭先生，请问是安怎当年阿英死了后，你就随出国？西藏出国这件代志是阮家族早就规划好的。好干嘛？啊，我真正不知阿英是谁呢？你对我讲过啊，代价是轻的，你煞连一个便当都无爱好好好吃，伊袂记啊，食饭红太大啦。哦，这好好吃，人多物件才好吃。我请人来为你做伙吃。我个张剑真正无爱好好食饭啊！好，看清楚，是这个人这么有代志在先，伊的死是伊的天罚。对，我讲一摆。是，甲林静是放手了。你拳头部内面有啥物好看的物件？我地只啊，你搁一直看。原来伊叫阿英，三十年以后，我才知影伊的名。就是我有你的心内感觉有负担，才跳过我让你知影的。啊，不过这三十年来，我这个拳头部唔知拍过偌济人，我感觉对伊摆印象上深。我靠！你们哪样？我甲高细汉的温婉哦，免你来插啦。你敢想害阮阿兄死看卖哦？像这种笨子吼，早就应该去死啊！该死的人是你啊！哎，看啦，看这，先生，这你诶，娘啦！江先生，你干嘛弄？哎呀，咱继续，赶紧回家。好了，你赶紧回家，然后找一个公电话，打电话报警。要注意，唔通有人知哦。你别来过家。啊，你嘞？你别跟我作走。好了，我必须要留在家。如果是受害者，我讲的话，警方才会相信。阿英啊，好了好了。你赶紧留下，我若无你把路脱罪啊！今仔日的代志，你当作无发生过。你慢慢来去这个所在，紧！阿公，哎呀，紧！哎呀！应该是，之前阮食饭的时阵啊，起冲突了，结果迄个黄正英伊就起有分了。我爆炸啊！后来伊伫个驾驶，伊人从我头壳照片，就叫我感觉我今日昏起时阵，拢用有一个人从里边就一直甲拍。啊，不过我因为惊会受到牵连，所以我就继续昏起啊。后来甲拍迄人走了，我目睭一个白金啊，我就讲冷静了。已经昏去，而且规个涂骹
全部拢是话。好，最后一个问题，你应该顾一个小弟，叫什么名？郭世忠啊。郭世忠，检察官，啊，你哪会雄雄去问着阮小弟？阿英昏迷进前，有讲出两字“郭世”，拄好甲你兄弟阿名头两字是共款的。郭先生，你小弟即马伫倒位啊？你赶紧离开啊！阿英，你现在一定要我走了。你是今日来报案，我来警察哦，讲出真相，警察就给抓去的啦。无可能，除非警察有在调去到，伊不是地府啊。什么意思？那个人已经死啊！死啊！所以啊，我才叫你赶紧离开台湾。我不可能让我的小弟为了要救我，变成一个杀人犯。我太狼，而且我嘛不可能让高家有一个自家的后生，让咱规个家族啊感觉无面子，感觉见笑。所以趁即马警方还未查到任何证据，你还赶紧离开台湾。不过这是我的家呢，我是当去对啦。飞机有往，你就走往，只要安全就好了。哎呀，谢总，阿爷真的对不起，我才真无路用。你为着要保护我，要救我，才无小心杀人。阿唔过，我即马是要保护你，我所干的用叫你赶紧离开你啊。这不是你不对了，我是想讲，我安尼一走，我什么时才会当回来？等风声过，你当然回来啊！今麦是暂时的出国避下风头。哎呀，你以后国家都靠你啊！好啦，李红星。我在的，我会好好照顾爸跟妈，我也代替你好好跟你话。多谢，多谢。人家平安，就免惊无机会。你保重，我会带你回来。想袂到北侪年啊，已经是三十年以后啊。世宗，这件代志啊，咱拢是做人啊，啊，不过咱嘛拢付出代价啊。现在是阿兄对你较歹势，较失礼啊，因为你为着要救我，结果所有承担离乡背井迄个痛苦。我可是我问你。